明确 8K 标准，布局 5G 工作流。索尼眼中影视行业未来的发展方向，受疫情影响，全世界对于流媒体内容的需求急速增加。此外，随着 5G 以及高速宽带的普及，线上所能提供的影音体验也在不断提高，这就导致传统的影视行业面临了很多超前的需求。对内，需要更高质、高效的生产制作流程，对外则需要给用户更出色的观看体验。从这期间，我们不难看出索尼对于整个市场的理解，以及关于行业未来的布局。近些年， 8K 已逐渐成为视频领域最重要的指标，不光是相机和摄像机，还有很多手机都在以能够拍摄 8K 视频作为其最重要的卖点。因此，索尼新一代的视频压缩方案将采用 H.265 下的 HEC 编码，实现600兆码流的恒定输出。从现场的 8K 电视演示效果来看，即便是专业观众也很难分辨出压缩后与原片的差别。新型编解码技术可以让 4K 超高清信号在 50Mbps 实现视觉无损级别的图像质量，加持帧级别的编解码延迟。如今随着 5G 技术的普及，未来在 5G 云有线广域网环境下都可以实现基带直播演播室转播车制作级别的图像质量和用户体验。除此之外，索尼现场还展示了 IP Live 两方案、远程制作解决方案以及其他行业技术。索尼中国专业系统集团总裁孙秀章先生表示，现代生活中需要借助超高清显示设备进行信息展示的场所非常多，从会议室、演播室、展厅到礼堂会场、主题公园，对不同尺寸的显示产品有不同的需求。